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叫蒋国宇。我今天所在的位置是渝昆高铁宜良的小龙潭特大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身后的这座特大桥，据说要耗资2个亿才能完成。那我们今天就到现场来目测一下我们这个桥究竟有多壮观。Let's go！ 趁着秋意诉说这一生的美与心。别让你别再柔情似水，我的朋友你别再多愁善感。昨天已经过去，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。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。DJ 六哥 Remix。渝昆高铁重点工程小龙潭特大桥成功实现桥梁合龙，标志着这条西南地区高铁大通道建设取得重大进展，为后续全线贯通奠定了坚实基础。据了解，小龙潭特大桥位于昭通市宜良县境内，全长770米，设计时速350公里。大桥主桥采用钢构连续梁结构，最大跨径168米，最高桥墩124米，具有大跨高墩的显著特点。大桥桥址处于深切峡谷地带，两岸地势陡峭，地质条件复杂，岩溶发育强烈，属于全线施工难度最大的桥梁工程之一。面对复杂的技术挑战，组织技术团队经过不断研究分析、模拟试验，开展专项攻关。在跨越地下大型轮动时，团队成功完成了支架线交作业，相当于在悬空地带搭建承重平台，风险极高，但最终稳稳过关。同时完成了超9万千升大吨位球形钢支座安装、连续梁体内外临时固结、1000吨和龙段顶推锁定等一系列技术难题，实现了桥梁的高精度贯通。渝昆高铁是国家8纵8横高速铁路网京昆通道的重要组成部分，线路全长约699公里。建成通车后，重庆至昆明铁路运行时间将大幅缩短，将有效强化成渝地区双城经济圈与滇中城市群之间的互联互通，对推动西部地区经济社会高质量发展具有重要战略意义。